我们先来和面，300克的普通面粉，加入30克的淀粉，加入一小勺食盐，用180克的清水和面，边倒边搅，搅成这种棉絮状，然后再下手揉面。俗话说，软面饺子硬面条，所以面团不要太硬。揉好之后盖上洗面。准备一条大鱼，随便什么鱼，去掉大排刺，然后将鱼皮给拉掉，切成小块，放进绞肉机里面，再加入几块肥肉，加入一块生姜，将它搅成肉泥。搅好之后，往里面打入一个鸡蛋，加入食盐、胡椒粉，再来一点料酒，加一点生抽、鸡精，切好的胡萝卜碎，用筷子顺着一个方向搅拌均匀。多搅一会儿，这样吃起来口感会更加的 Q 弹。搅好的肉馅我分成了两份，一份加上葱花，另外一份加上香菜。我觉得加香菜的味道更好。醒好的面团拿在案板上面搓成细长条，撒上干粉，然后切成小剂子，撒上干面粉，将小剂子搓一搓，防止粘连，然后将每一个剂子搓圆按扁，然后擀成饺子皮，打上馅料，包饺子。水开之后，加一勺食盐，下入饺子，用勺子推动一下，防止粘连。鱼肉好熟，压个两遍凉水就可以出锅啦。一道超美味的鱼肉饺子就做好啦。饺子皮里面加一点淀粉，颜色更加的洁白，吃起来更加的 Q 弹。鱼肉做的馅吃起来超鲜，尝不到一点小刺，小孩子也可以吃。感兴趣的朋友赶紧的试一下吧。感谢你的观看，喜欢我的视频就请点赞、转发、加收藏。我是阿玉，拜拜。